好，百般证件出示一下。怎么了，同志？你刚才拐弯压线了。不好意思，我以后一定注意。对呀、啊，他平时可注意了呢。要不是今天喝了那酒，人家不会这样。喝酒？同志，你别听他胡说，我没喝酒。对对对，我说错了，他刚买驾照，可珍惜了呢。买的？不是不是不是买的，他脑子有病。你脑子有病呢？我就说吧，咱不能偷车。偷车？不是不是，我没有偷车，你别听他瞎说。对对，我瞎说的，我们找进去杀人，怎么可能偷车？双炮头别动，你干什么？双炮头别动，打我、哦、原来是做梦啊，吓死我了。老大，目标已经认识好了，我们行动吧。啊、老大，为什么？这样我就放心多了。别动，同志，我没喝酒，驾驶真的，我也没偷车，这是我所有的证件。我知道，但是你杀人了，我怎么还没、哎呦我的妈！